嗨，大家好，咱今仔日要来上第5课。第5课是啥物呢？第5课是骑铁马。骑铁马就是骑脚踏车的意思，铁马就是脚踏车吼。嘛有人讲脚踏车但是以前的人拢讲铁马。好，过来，咱即马咧就来甲课文做伙念一遍吼。电脑念一遍。阮对电脑做伙念一遍吼，所以头前会有电脑的声音，有一个老师的声音，后壁有一个囡仔的声音，阮就甲囡仔的声音做伙念哦。比如讲休困日，后壁囡仔就会讲休困日，咱就做伙念哦，休困日吼。好，安尼大家来试看觅。休困日，休困日，我甲阮阿爸上爱去骑铁马。我甲阮阿爸上爱去骑铁马，骑去大路边，看到真侪款车。骑去大路边，看到真侪款车，有公车、汽车，阁有货车。有公车、汽车，阁有货车。骑去庄骹，看到火车。骑去庄骹，看到火车。咻！一个就走甲远远远。咻！一个就走甲远远远。好，安尼头前是老师读一遍，小朋友读一遍，这练习了啊，咱即马要来甲规篇做伙甲伊读好完哦。所以一句一句一句，就甲伊一遍就读了吼。安尼，咱来试看觅，对即个老师的声音做伙念吼。第5课，骑铁马。休困日，我甲阮阿爸上爱去骑铁马。骑去大路边，看到真侪款车。有公车、汽车，阁有货车。骑去庄骹，看到火车。咻！一个就走甲远远远。休困日，我甲阮阿爸上爱去骑铁马，骑去大路边，看到真侪款车，有公车、汽车，阁有货车。骑去庄骹，看到火车。咻！一个就走甲远远远。好，安尼即马课文已经读了哦，大家爱加练习几遍，上少爱念2遍哦，课文爱念2遍。好，好，过来，老师要来考数圈词，圈词爱圈啥物所在呢？来，咱来看一个，第一个是休困，第2个铁马，第3个庄骹，第4个一个第5个远远远远远远。好，就考这5个词哦，这5个词吼。安尼来考了以后，老师即马要来解说啊。解说即课的课文是咧讲啥物呢？骑铁马就是骑脚踏车、骑脚踏车的意思吼。铁马就是脚踏车，就是脚踏车。过来，休困日，休困就是休息的意思吼。休困日就是休息日，就是放假的意思，放假的时候吼。我甲阿爸上爱去骑铁马。我甲阮阿爸，我跟我的爸爸上爱去骑铁马，最喜欢去骑脚踏车。骑去大路边，骑去啥物所在？大马路旁边，大马路看到真侪款车，看到很多很多不同种的车子，真侪款。有啥物车？有公车、公车，有汽车、汽车，搁有货车、货车有货车。
徛去庄卡，看到火车，骑着骑着，徛到庄卡，骑到乡下乡间小路的时候，看到火车，看到火车，咻一下就走甲远远远，哇！这个火车开足紧的，开得很快吼，咻一下开咻一下子就走甲远远远，火车就跑得很远很远很远。哼哼哼，这个词吼是一个塔词，是一个叠词哦。3个字叠在一起，塔做伙的时阵会当加强迄个语气吼，迄个语气会加强哦。所以就哼就哼，很远很远，会当讲哼哼哼啊。比如讲，咱会当虾米物件加强嘛？比如讲，哦，这个苹果就红的，很红，这个苹果很红很红，阮就会当讲红红红，红红红。哦，比如讲，哇，这粒树啊，足悬呢，这棵树很高，阮就会当讲悬悬悬，高高高悬悬悬，哦，就是足悬足悬的意思。所以加强语气，加强语气哦，加强语气的时候，会当用3个同款的词甲塔做伙哦，叠在一起。过来，咱这个哼这个字吼，咱宜兰人，我们宜兰人不会念哼吼。我们会念有加上一点鼻音，所以我会念远，就远的，很远很远，就远的远啊，所以3个远，塔做伙就变远哦，有够远的啦，很远很远很远哈。所以这是咱宜兰人的鼻音，哦，宜兰人的鼻音的特色哦，宜兰腔、宜兰腔哈。好，安尼就介绍到这吼，咱这课的课文，大家回去的时阵爱加读几遍，加练几遍吼。我们要多念几遍吼，练习看看，把课文读好熟，吼，安尼咱的台语会变更较好哦。大家加油！大家好吼，咱最后来看一个看卡通学台语吼。咱甲这个看卡通学台语看了以后，就准备要下课啊哦。大家爱专心看哦。好。今仔日阿爸带规家伙仔去佚佗。豆啊，较紧的，你要卖货啊！好啊，我来啊！一家伙仔坐捷运要去火车头。阿兄，你昨暗唔准我困吼？我答应要为一台无人机送互饭粒仔做生日礼物，所以哦，我嘛想要一台飞人机，等你生日才搁讲啦。安尼豆啊，你的生日嘛要到啊呢？嘿嘿嘿，是啊。火车站到啊，咱来去坐火车。丸仔头一摆坐火车，伊真欢喜。阿母，你看，有一只船呢。迄是要去掠鱼的船。豆仔若是爱困，会当小困一下。我嘛是为着饭粒仔的生日礼物。豆啊，你想要伫什么生日礼物？阿兄，你想要啥物？我想要订一台车。敢是机车？阿兄，咱拢坐公车去学校，无需要机车。豆啊，你伤细汉，袂使骑机车。哦，毋是啦，我毋是要真正的车啦。无，敢是客人车？毋是啦。啊，我知啊，是卡达车，对无？对。卡达车。就是铁马啦。阁有人讲孔明车。不管是卡达车、铁马，也是孔明车，规日就是我想要订的生日礼物啦。好啊，你遮尔想要滴，安尼生日的时就送你一台卡达车。多谢阿母。阿兄的生日礼物是一台卡达车，哦，有够好诶！过无偌久，豆仔生日到啊，阿爸去要鸡卵糕甲庆祝。我的卡达车。祝你生日快乐！阿兄，这是你要订的卡达车，我画哦。完啦！你以为这是卡达车哦？哼，
呢。歹势啦，多谢你哦。阿母，我的脚踏车咧。你无看到？伫遐。这就是你要骑的脚踏车。哦。安尼，即马看卡通学台语已经看了啊。即个影片内底有讲到啥物款的交通工具咧？大家会当想看卖哦。后礼拜咱要来上语数啊，就是要来熟悉这个交通工具啊。大家会使话，甲课文加念几遍，课文多念几遍，交通工具小想一下有啥物款的交通工具，咱后礼拜上课的时阵就会讲到哦。安尼，即马准备要下课啊。咱爱记得哦，伫外口的时阵，喙仔莫挂好，啊，随时拢爱加洗手，用酒精消毒。安尼疫情期间，大家希望大家拢平安健康。好，安尼今仔日嘅课就上到这，大家再会。